园是中央集水区自然保护区中北部的自然公园，是新加坡首个结合自然和文化遗产的公园。它跟其他公园不同的地方在于，园内隐藏着上个世纪30年代建成的海南村。在1930年，许多从海南移民新加坡的人聚集在这里，建立了海南村。公园内一共有5条步道，总长3.8公里。今天跟随我的脚步，一起探访海南村遗址，了解曾经的甘榜村落的故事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在 Upper Thomson Road 的这个主入口。现在呢，我现在要看一下这个地图，然后看一下我们今天的路线是从哪边走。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刚刚坐巴士的地方是坐到 Upper Thomson Road， 就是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离主入口大概有2分钟的距离，非常近。那我们现在是在这儿。我们呢，在这个 Upper Thomson 公园里面呢，总共有5条的徒步路线。那我会把地图跟详细的描述放在底下的描述栏当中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。首先进来的是这样一条小的人行步道，然后周围都是树林，然后你一进来就可以听到蝉的叫声，非常大声。有一个比较特别的点，在这个 Upper Thomson Road， 就是这边种植了非常多的红毛丹树，它这条路两边都是红毛丹树，但是不知道现在有没有红毛丹在树上啊？如果有的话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偷摘？好像不行，会被罚款。我们首先从红毛丹步道进入公园内，这条仅有400米长的红毛丹步道，两旁长满了红毛丹果树。在这片土地上种植了大约400棵红毛丹树，是曾经的海南村居民，也是著名考古学家韩怀准先生于1936年买下这片土地，在此开辟了一个红毛丹种植园，并在园内建造几间小屋，收藏他搜集的珍贵图书、字画、陶瓷等。韩怀准为庄名题名为余趣园。余趣园当时以优质红毛丹著称，韩怀准因怀念家乡荔枝的味道，亲自嫁接改良品种，研发出味道类似于荔枝的红毛丹。走在这短短400米步道中，却仿佛走过了100年历史沧桑。发现了一条4脚蛇在草丛里面认真的找蚂蚁，然后它舌头都伸出来，然后在那里寻找蚂蚁，然后我们就偷偷的悄悄的从它身边经过，不想要打扰它，然后还好它都没有发现，超级认真的在专注的在那里吃蚂蚁。我们现在走到了一个分岔口，左边右边，从这边走的话，它是有小溪跟那种爬藤类的植物，然后如果是从这边的话是，这里有那个海南村的遗址，其实2条路等一下都可以走到啦。那我们现在先走哪一条呢？走这条吧，海南村遗址路。去感受一下康空生活，钢板生活。大部分的海南村落遗址都聚集在遗迹与榕树步道中。进入村庄前要经过一条长长的上坡路，路面还可清晰见到村民用来填补窟窿的红砖。
红砖上印着的南洋字迹，把过往的路人带进了历史时光。看，这有个大榕树，它的根好特别，看它的根像墙一样。这个根啊，足足有2-3层楼这么长。这个海南村隐藏在一整片的树林里面，然后这里面啊有非常多的动物，还有水果。然后你从这条进村的路口一路走上来，是个大上坡，但是呢，你可以隐约的发现两旁有一些以前村落的那种建筑留下来的遗迹。讲完一口气好喘，因为我在上坡，笑死了。那有猴子耶！看到了猴子，我的天啊，好幸运！长尾猿猴，拍给你们看，它在爬树，不知道还看得到吗？可爱哦，它在抓痒来晒太阳。发现了一堆特别奇怪的东西。某种动物拉的屎，但是其实这应该是从树上掉下来的果子吧。然后它们都已经发黑了、发烂了，在地上一堆一堆的。你看近一点，好恶心哦！看起来很像坏掉的板栗。我们终于来到了一个比较有意义的 typical 的这样的一个遗址。这座废墟应该是一个比较经典的海南村的村庄废墟，因为你可以看到这好像是一户人家曾经在这里居住，然后他们的地板上呢有那种比较旧时代的花砖，里面还有2个厕所，然后这里看得出来是一间一间的房间。我们现在走进去看一看。海南移民在上世纪30年代来到新加坡，当时大部分的男丁是航海员，常年不在家，而他们的眷属则在家里种菜养猪。最兴旺的时候是在60年代，当时有100多户人家。除了海南人，还住着少数的潮州人、福建人、广东人、马来人和欧亚人。上世纪70年代，海南村居民逐渐迁出，至80年代完全废止。曾经100户人家50多年的干绑生活，发生在这里的故事都封存在了遗址里的一砖一瓦当中。昔日的海南村都定格在这些遗留下的废墟中，如今废弃的村落已被周围的热带雨林重新占领。也许海南村还未建成之前，这里曾经是一片从未有人踏入的原始森林，在经过人类迁徙、居住、搬离后，再度恢复了它应有的安宁。在这下面还有一户人家，他们2个应该是邻居吧。我发现这房子都好大哦，这里面。好神奇！我身后这个长得像水井的东西，竟然是一口锅。以前他们用这口锅给猪做饲料，就给猪煮一些他们的猪饲料。现在这里面长了一棵树在里面，
可能是以前进村的这种村口，以前可能这里是一个有那个门铁门拉起来的地方，所以有这样的石柱。3只红隼。自然生态的恢复，野生动物也回归。国家公园局调查团队已在园区内发现许多珍稀动物，如黑棘叶猴、穿山甲、长尾猕猴等。黑棘叶猴全岛估计仅存40多只，属于濒危物种。汤生自然公园是它们主要栖息地。我在园内遇到一位长者，他告诉我，2周前他在这里看到叶猴的足迹。可惜今天我并未有机会一睹叶猴的真容。公园内的榕树步道和溪流与蕨类步道，如今林木葱茏，藤蔓疯长，超过50年树龄的老榕树随处可见，细长的须根从天而降，浓密如垂帘。沿着步道来回漫步，我不禁感叹：人文退却，自然回归，仿佛见证了一个文明的轮回。我们现在基本上都逛完了全部的徒步路线，那大家来这里徒步的时候不用害怕会走错路，因为这里的路线基本上都是一个 loop， 是一个圈的样子。你从开始的地方就会绕一个圈，然后走到结尾的地方。去装个水吧。今天的视频就是这样啦，拜拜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点赞，还有分享哦。我是妮妮香，喜欢从生活中发现美的感动。如果你喜欢这支视频，请关注我的频道，我会在每周定期更新视频，记得点赞、转发、打开小铃铛哦。